书接上文，超长后续来了，无缝衔接，请宝子们放心观看。总裁妻子做梦都想不到，他只是将父母给我买的别墅无偿送给了小助理，我就直接拟好了离婚协议，强制收回了送给他的所有资产，停掉了他所有的卡，更是断了和他所有的联系方式。既然有人不听话，那我不介意教他重新做人。爸妈给我买的海边别墅被妻子给了自己的助理居住。李泽峰在朋友圈晒出泳池派对9宫格，并附带了定位，感谢总裁赠送的豪华别墅，我一定会继续砥砺前行。管家发来的照片里，庭院雕塑被砸碎，我种的花卉全被铲除，我直接把照片甩给柳如烟。刘总什么意思？我的别墅怎么出现了别人？柳如烟秒回语音，背景是海浪声，别这么小气，我们又不缺住处，3小时内我要看见他给我滚蛋，并让别墅恢复原貌。柳如烟已读不回。5分钟后，别墅被我以1亿元的价格拍卖了出去，他的古董收藏被我砸了个稀巴烂。刚放下手机，铃声就响了起来，是刚才已读不回的柳如烟。顾莫成，你到底做了什么？李泽峰怎么被保安赶出来了？柳如烟的声音里带着明显的怒意。我语调平静，那栋别墅是我的，我刚才把它卖了，新主人唯一的要求就是1小时内清空里面所有的人和东西。电话那头顿时沉默了几秒。莫成，你是不是误会什么了？我和李泽峰之间什么都没有，他只是我的助理。柳如烟的语气软了下来，你不觉得你的做法太强势了点吗？也太敏感了些。我忍不住笑出了声。柳如烟，明明是你自己不知道避嫌，不懂得洁身自好，怎么还反过来指责我？柳如烟没有回应这个问题，巧妙地转移了话题。莫成，你名下还有那么多套别墅，闲置着也是浪费，我只是合理利用了一下资源而已。我和李泽峰真的没有做任何出格的事。他顿了顿，声音变得有些不耐，我之前怎么没发现你这么小气？我勾起嘴角，眼神却冷了下来。既然刘总这么大方，想必也不会介意你的那些心肝宝贝变成一堆破烂吧。说完，我打开相册，选了几张照片发过去。照片上，柳如烟珍藏多年的古董被砸得稀巴烂，碎片散落一地。电话那头安静了几秒。顾莫成，他一字一顿地念出我的全名。我知道这是他极度愤怒的表现，但我并不在乎。柳如烟，照片你应该看到了吧？这就是你试图挑战我底线的代价。如果你以后还敢做出这种越界的事情，你会失去的，可远远不止这些不值钱的玩意儿。说完，我直接挂断了电话，没给他反驳的机会。婚后这些年，我们之间很少发生激烈的争执，但这并不代表我会因为害怕冲突而选择退让。婚姻里的底线一旦开始后退，就只会换来对方的得寸进尺。更何况这段婚姻的开端本就不是因为纯粹的爱情。柳家当年急于跻身进入金圈核心，需要我们顾家的助力，这才有了这场商业联姻。初识时，柳如烟就展现了她的细心与温柔，而且她长得漂亮，处理事务时也周到妥帖。我当时觉得，或许和这样一个人搭伙过日子也不是太糟糕，便没有反对家里的安排。幸运的是，婚后的相处中，我们2人渐生情愫，我和他也曾有过一段相当甜蜜的时光，一度被外界视为郎才女貌的璧人。只是无论在哪个阶段，我都清晰的明白自己才是首位。后来浓情转淡，生活归于平稳，我埋首于工作，他也专注于他的事业。我能理解也能接受，所有的感情最终都会走向平淡，甚至消散，但我绝不允许。这个消散的原因是因为一个第三者的介入。从小到大，我最厌恶的事情就是别人碰我的东西，物品脏了，我会毫不犹豫地扔掉，人若是脏了，处理方式也是一样。柳如烟一直没再联系我，她向来是这样，一旦被戳穿错误，就会选择沉默来逃避，躲在自己的壳子里。直到这天下午，手机里弹出庭轩的消息：莫成，你怎么不理我？刚才在场内看到你了，叫你半天都没反应。我微微皱眉，快速回复：我今天没出门，你看错了吧？真的不是你吗？我看到你之前定制的那套藏蓝色西装了，连同你老婆一起。莫成，等等，我拍到了正面，手机里很快跳出一张照片，柳如烟身着一套优雅得体的白色礼服，头发盘起，而李泽峰在她身边，穿着那件我的高定西装，正微笑着同人交谈。我盯着照片看了足足10秒钟，还没等我反应过来，手机又弹出了消息，这次是柳如烟的总助，附带着一张截图，是李泽峰的朋友圈。第一次参加云顶拍卖会，感谢刘总带我见世面，终于知道什么是真正的上流社会了，兴奋。JPG 配图是他坐在拍卖会前排座位上，身旁的柳如烟嘴角微微上扬，明显是默许了他的自拍和文案。我突然想起一件事，柳如烟最讨厌别人拍她，甚至在我们感情最甜蜜的那段时光，我想要拍一张情侣照，她都会躲开，说自己不上相。看来我早上的惩罚还是太轻了，不仅敢带着其他男人出席上流圈层最核心的拍卖会，甚至让他穿了我的西装，还默许他将合照发到朋友圈炫耀。我直接将照片转发给了柳如烟，解释一下吧，我的西装怎么在他身上？消息显示已读，但没有回复。几分钟后，我拍了一张照片发了过去，庭轩的消息紧接着跳了出来：莫成，你发了什么给刘总？他刚才突然站起来就冲出去了。李泽峰拉都没拉住，我没有回复他，因为柳如烟的电话已经打了进来。照片中，我坐在壁炉前，手中捧着一个做工精致的小木盒，盒子表面一尘不染，显然经常被人擦拭保养。莫成，你把那个放下。柳如烟的声音微微颤抖，带着明显的慌乱和愠怒。你想做什么？木盒里面是一些精心保存的物品，几张泛黄的照片，一条手链，还有一枚精致的胸针。照片上的男孩笑容灿烂明媚，这是柳如烟的白月光，她因病去世的初恋男友。柳家人曾无意中提起过，我忽然明白了柳如烟近期所有反常行为的原因。
缘由。李泽峰与他的白月光有7、8分相似。莫成，别碰那些东西。柳如烟的声音近乎恳求，带着哭腔。柳如烟，你知道的，我一向很讨厌别人碰我的东西，就和你此刻的感受一样。现在立刻让李泽峰把身上的西装脱下来。拍卖会场有休息室，让他换掉。电话那头沉默了几秒。莫成，你那些西装不都是只穿一次吗？柳如烟放软了语气，不要的衣服给他穿一下能怎么样吗？我轻笑，语气却更冷。柳如烟，我的东西其实我不要了，也不允许别人碰。你现在有2个选择，要么在拍卖开始前让李泽峰脱下那件西装，要么我晃了晃手中的盒子，里面的物品发出细微的碰撞声，后果自负。说完，我直接挂断了电话。接下来的时间里，庭轩的消息不断弹出。莫成，你刚才跟他说了什么？你家刘总满脸惨白的冲进来，二话没说就把李泽峰拉了出去。等等，他们回来了！我的天，这是什么情况？李泽峰穿的是保安的工作服，我嘴角上扬，这个结果比我预想的还要好。莫成，李泽峰的表情，天哪，要多精彩有多精彩！所有人都看着他俩窃窃私语，我替人尴尬的毛病都要犯了。庭轩，拍几张照片给我。庭轩很快发来几张照片，照片中柳如烟面无表情的端坐着，而李泽峰穿着明显不合身的黑色工作服，精心抓过的发型全都乱了，眼睛红肿。这场拍卖会门槛极高，中途不允许退场，这小子得穿着保安服做完整场。庭轩的语气中带着幸灾乐祸，你老婆的脸都黑成锅底了。莫成，你这招真是绝。李泽峰也是，惹谁不好，竟然敢惹你，最后怕是连自己怎么死的都不知道。拍卖会结束后，庭轩又发来消息，他们退场时，你老婆的脸已经变成猪肝色了。李泽峰更是低着头跟个鹌鹑似的，恨不得钻进地缝里。庭轩发来了新照片，那件藏蓝色西装如今被丢弃在垃圾桶里。莫成，拍好了，我立刻将照片发到朋友圈，简单附上一句：垃圾就该待在垃圾桶里，不到5分钟，点赞就破了100。聪明人一眼便能看出，垃圾桶里的西装正是李泽峰朋友圈中炫耀的那件。我的意思不言而喻。莫成，今天刘总颜面扫地，他回家不会和你发脾气吧？我施施然的回复，放心吧，再给他几个胆子，他也不敢。晚上，柳如烟回来后，气压极低地走到我面前，顾莫成，我的东西呢？他开口，声音嘶哑，眼眶微红。我只是静静地盯着他，一言不发。柳如烟极力压制着自己的情绪。莫成，我承认我今天的行为欠妥，没有照顾到你的感受，是我的错。可我已经按照你说的去做了，在众人面前颜面尽失，能不能不要再闹了？把东西还给我。他柔声说道，几乎是乞求般的望着我。我挑了挑眉，柳如烟，你颜面尽失是因为你自己的不当行为，而不是因为我。今天的事情不解释一下吗？柳如烟避开我的视线，我们是单纯的上下级关系，我只是在奖励李泽峰工作做得好。我冷笑一声，步步紧逼。柳如烟，奖励有那么多种方式，为什么你偏偏选择最差的一种？豪华别墅、拍卖会、天价西装，对一个普通人而言，这些象征着什么？你心知肚明。你连我要求的情侣照都不愿意拍，却愿意陪他出镜。你的每一次纵容，都在给他肯定的暗示，所以他才越发嚣张，甚至敢来挑衅我了。而且他那捉襟见肘的工作能力，真的配得上你的奖励吗？柳如烟低着头，沉默不语。你对他的偏爱，只是因为他酷似你的白月光，对吗？我直白地戳破他的心思，替身终究是替身，他永远不可能成为你心里的那个人。柳如烟，你要分清。他的呼吸变得有些沉重，依然沉默，泪水流下。我从身后拿出那个小木盒，递给他，语气温柔了一些。如烟，我理解你对他的那份执念，也从未想过破坏你们之间的那份美好，但希望你也不要破坏我们之间的美好。今天这种事是第一次，也只能是最后一次。柳如烟接过小木盒放在一旁，然后突然扑过来紧紧抱住我。莫成，对不起。他声音嘶哑，带着鼻音，我真的知道错了。我和李泽峰真的没有别的关系，我以后一定会离他远远的。今天这种事情绝对不会再发生了，你不要再生气了，好吗？他抬起泪眼婆娑的脸，眼睛红肿，声音中带着恳求，双臂紧紧环着我的腰身。我轻轻叹了口气，最终选择了妥协，随即低头在他唇上狠狠咬了一口，直到有血迹从嘴角进出，我才满意松开。如烟，这是你得罪我的下场，记住，绝不允许有下一次。好。柳如烟没有半点不耐，顺从的依偎在我怀中，我将她拦腰抱起，带进了房间。经过一晚上的坦诚相见，我不满的情绪消散了大半。第二天，拍卖会事件和我那条意有所指的朋友圈，让李泽峰成了全公司的笑柄，而柳如烟明显刻意疏远他的态度，更是成了众人的风向标。公司里最不缺的就是拜高踩低的势利眼们。前一天还对他讨好有加的同事，今天不落井下石以示仁慈，甚至有人在公司的布告板上贴了大量李泽峰穿保安服参加拍卖会的照片。照片里的李泽峰发型凌乱，两眼通红，狼狈不堪。还有人路过李泽峰时，毫不避讳地对他指指点点，就是他这个不要脸的、简顾总不要的衣服穿。李泽峰在公司的日子越发难挨，食堂阿姨会在他的餐食中加料，他经常咬一口饭就面色大变。他去洗手间时，门会突然锁住，将他整整关在里面一下午。最可笑的是，当天所有人都假装无事发生，他的求救电话打给了柳如烟，也被直接挂断。我从总助那里听说了这些事，顾总，我要不要出面干预一下？我摇了摇头，杨助理，不要高估我的仁慈，也不要低估他的野心。既然他选择了这条路，就要承担相应的后果。1周后，总助告诉我，李泽峰已经连续3天没来上班了。我以为他终于坚持不住，准备辞职了，但事实证明是我低估了他。那天，柳如烟有个非常重要的跨国合作洽谈，起码1亿美金的项目。洽谈前20分钟，柳如烟
烟的手机响了，是李泽峰打来的。他面无表情地按下挂断键，但是紧接着他发来了一条信息：刘总，很抱歉在最后的时刻打扰您，本想亲口说声感谢，可惜缘分至此，感谢您的信任和栽培，能遇到您是我这辈子最大的幸运，您的恩情我下辈子再报答了。柳如烟的脸色瞬间变得惨白，她急忙回拨电话，却始终无人接听。柳如烟顿时慌了神，情急之下，她叫来助理用定位系统找到了李泽峰的位置，推迟今天的洽谈。她丢下这句话，不管不顾地冲了出去，和平日的优雅判若两人。柳如烟赶到李泽峰公寓时，发现他已经在浴缸中昏迷，他左手手腕的伤口不断渗出鲜血，整池浴水都已被染红，他脸色惨白如纸，呼吸微弱。柳如烟尖叫一声，疯了一样撕破自己的衣服为他止血，送往医院抢救，据说在路上。李泽峰的身体逐渐变凉，这让他想起了白月光在他怀中去世的时候。幸运的是，送医及时，李泽峰最终被抢救回来。柳如烟在了解到李泽峰最近在公司受到的种种欺凌后，陷入了暴怒。平日温婉大方的他竟然直接摔碎了手机，可那时的我并不知道这些。当时我正好因为急性肠胃炎在同一家医院做检查，正好看到他从电梯里走，我以为他是来看我的，欣喜的迎上去。我刚想开口，柳如烟却重重的扇了我一巴掌，我一个重心不稳，摔倒在地，胃痛的搅在一起，脸颊火辣辣的疼，我完全被打懵了。结婚这么多年，他连重话都很少对我说，更从未对我动过手。顾莫成，你怎么这么卑鄙，这么恶心？柳如烟居高临下的看着我，眼中充满愤怒与厌恶。我已经按照你的要求和李泽峰保持距离了，你非要将他彻底逼死才肯罢休吗？我不明所以的看着他，他已经躺进急救室了，你满脸笑容的过来，是想干什么？还要再次将他逼到自杀吗？我怎么会嫁了你这么个卑鄙无耻的小人？我攥紧手中的检查报告，想开口解释，可他却根本没再看地上蜷缩的我一眼，转身就走。我望着他离去的背影，勉强用柳如烟咒骂我的话拼凑出了事情的原貌。李泽峰自杀了，柳如烟觉得是我逼的。紧接着我便接到了总助的电话，顾总，我打电话是想跟您道别，刘总刚才以滥用职权为由将我辞退了，并且让李助理接任了我的职位。什么？不只是我，所有曾经和李助理有过摩擦的员工都未能幸免，几乎尽数辞退。柳如烟用最强硬的方式表明了自己的态度，她选择了李泽峰。挂断电话，我怒火中烧，一拳打在墙上，血迹从拳锋沁出一滴滴掉落在地。我迫使自己冷静下来。柳如烟，既然你把事情做得这么绝，那就别怪我心狠手辣了。得罪我的下场，所付出的代价可不是你能承受的。当天下午，我便收拾东西搬离柳家，回到了顾家。父亲得知我回家住，没多问，只是默默让管家整理好我的房间。母亲却敏锐地察觉到了不对劲。莫成，你和如烟吵架了？她坐在我床边，轻声问道。我摇摇头，没有回答，手上的纱布暴露，是医院受伤时留下的。这是怎么回事？母亲抓住我的手腕，眉头紧锁。没什么，不小心碰到的。我没有告诉他们柳如烟打我的事情，也没有提起李泽峰，只是说我想回家休息几天，调整一下状态。但那些事情，我父母稍微一查就尽数知晓。离开半个月，柳如烟没有一个电话，一条短信，冷战和彼此的沉默，消磨着我们之间最后的温存。我在社交媒体上看到李泽峰高调晒出他和柳如烟出席各种活动的照片，他精心选取的每一个角度，都像是在宣告他即将成为柳氏集团的女婿。刘总今天带我参加了国际商业峰会，好多人都以为我是他丈夫了。谢谢刘总送的限量款手表，果然只有最懂我的人才知道我喜欢什么。刘总说我是他的福星，今天又谈成了一个大项目，一条条动态配上他和柳如烟的亲密合照，他是故意的，他知道我一定会看到。我轻笑一声，关掉了手机。秋后的蚂蚱蹦跶不了几天，半个月后，在我的安排下，由我父亲带头，柳家大批股东集体撤资，柳家的股票直接连续几天跌停。跌停的第3天，柳家二老找上了门，莫成啊，最近怎么样？刘母拉着我的手，一脸关切。挺好的，我淡淡的回应，给他们倒了茶。怎么突然回自己家住了？柳如烟说你身体不太舒服，我们都很担心你。刘母试探性的问道。柳如烟连个电话都没打过，现在倒是会让父母来打探消息了。我宝贝儿子身体好得很，就是最近心情不太好。我父亲突然开口，语气冰冷。柳父刘母一愣，对视一眼，怎么了？是不是如烟那丫头惹莫成不开心了？刘府皱眉问道。父亲冷笑一声，将茶杯重重放在桌上。柳家的教养真是令人刮目相看。柳父刘母脸色大变，父亲一字一句地向他们复述了最近发生的一切。柳如烟如何将李泽峰安置在我的海边别墅，如何纵容李泽峰对我的挑衅，以及在医院里柳如烟是如何不问青红皂白就将所有的错误归咎于我。林千金目前已经将公司内所有与那小子有过摩擦的员工全部处理，这就是柳家的好女儿对待莫成的态度。父亲冷冷道。柳父刘母的脸色由青转白，再由白转青。这怎么可能？刘母难以置信地看着我。如烟不是这样的人啊，事实胜于雄辩。我淡淡开口。柳父愤怒地拨通了柳如烟的电话，你马上给我滚过来！你这个逆女，做出这种事情，柳家的脸都被你丢光了。柳父一把挂断电话，转身对我和父亲连连道歉，对不起，是我们教女无方，这件事我们一定会给莫成一个交代。柳如烟能给我什么交代？是虚假的告诉我，在他心里我比李泽峰重要的多，还是诚实的告诉我，他早就后悔了这场联姻？无论是哪一种，我都不需要。我起身回到房间，拿出离婚相关的文件，今天就让这场闹剧彻底画上句号吧。不久，大门被推开，柳如烟走了进来。让我震惊的是，李泽峰居然也跟着来了。他躲在苏清雪身后，一副战战巍巍的模样。我父母本来因苏父苏母的赔礼道歉而稍微缓和的脸色，瞬间又阴沉了下来。苏清雪这种时候还敢带着他来我家，真是蠢到无药可救。苏父冲到他面前，抬手就是一记耳光。逆女，你竟然还敢把这个男人带来！苏清雪的脸瞬间红肿起来，她显然没料到父亲会当众打她，一下愣住。爸，
你听我解释。解释什么？又是一记重重的耳光落在他另一边脸上。我们苏家的脸都被你丢尽了。苏清雪在林彦洲面前挨了打，面子荡然无存。他刚要开口反驳，苏父已经抬腿踹了过去，没想到林彦洲扑了过来，竟然挡在了苏清雪身前，硬生生替他挨了这一脚。他痛呼一声，跌坐在地上，捂着被踹的腿，脸色煞白，眼眶通红。苏母看他这副做作的模样，气得浑身发抖。狗东西，事到如今还来装可怜。苏母冲上前就要打他，苏清雪迅速将林彦洲护进怀里。我看着这出好戏，忍不住笑出声，轻轻鼓起掌来。真是好一对痴情人啊！苏清雪抬头看我，眼中带着愤怒。顾莫成，你这个卑鄙小人，别在这里污蔑我和林彦洲的关系，我们清清白白，没有任何不当往来。他紧紧护着林彦洲，我只是在为你之前的过分行为赎罪。这话一出，我父亲猛地站了起来，怒不可遏。我儿子哪里过分了？苏父又是一巴掌扇在苏清雪脸上。闭嘴！再说一句，我打断你的腿！苏父转身对我露出歉意的笑容，声音和颜悦色。莫成，这件事我们一定会给你一个满意的交代。我站起身来，环视一周，目光最后落在苏清雪身上。既然今天双方长辈都在场，大家也都看到苏清雪的选择了，这段婚姻进行到这个地步也没必要维持了。我拿出早已准备好的离婚协议书。离婚协议我这边已经拟好并且签字，财产都是按照婚前协议进行分割。林彦洲听到我们要离婚，脸上的痛苦表情瞬间消失，眼里露出得意。刚才还在地上鬼哭狼嚎，这会儿倒是精神得很。苏清雪猛地甩开林彦洲的手，朝我走来，满脸写着难以置信。莫成，你不能和我离婚。为什么不能？我微微挑眉。你抱着另一个男人护得紧紧的，现在却告诉我不能离婚。我说过了，我和林彦洲真的只是普通的上下级关系。苏清雪辩解道。苏清雪，我不在乎你和林彦洲到底是什么关系，我只知道你已经选择了他，而不是我。既然如此，我们没有继续的必要了。我看着他，一字一句地说道。苏清雪，记得我们刚结婚时，我就明确告诉过你，我非常讨厌别人碰我的东西，而你一次又一次做出越界的行为。我给过你多少次机会，你又珍惜过哪一次？东西脏了要扔，人也是一样。我直视着他的眼睛。苏清雪，我不要你了。苏清雪的脸色瞬间变得惨白。我拿起离婚协议递给他，财产都是按婚前协议进行分割，对你很公平。苏清雪没接。莫成，我不会签的，你现在只是在赌气。见苏清雪还不松口，我父亲站起身。苏总，如果双方能和平离婚，以后的合作还能谈，否则全部免谈。苏氏集团已经是强弩之末了，如果合作真的破裂，损失将无法估量。苏父沉思片刻，最终狠狠地瞪了一眼苏清雪。签。在父母的逼迫下，苏清雪最终签了字。我和苏清雪正式离婚。林彦洲站在一旁，眼中藏不住的得意。我对上他的视线，冷笑着。林助理，恭喜你，尚未成功。这句话让苏父母直接原地爆炸。你这个不要脸的！苏母打骂着林彦洲，声音都变了调。都是你害的！我叫来管家，送客。就在这时，保姆端着一碗药走了进来。少爷，药好了，趁热喝了吧。苏清雪愣在原地。莫成，你怎么了？身体不舒服吗？苏清雪的声音嘶哑的不成样子。急性肠胃炎，小病而已，不劳苏总挂心。苏总不知道也正常，毕竟是你在医院打我那天，你当时没允许我说一句话就走了。我平静地说。苏清雪嘴唇颤抖着，说不出话来。从那天起，我们的婚姻就到头了。我母亲听到这话，脸色骤变。什么？他还敢打你？母亲冲到苏清雪面前，一巴掌打在她脸上。苏清雪踉跄后退，却没有反抗。你还是不是人，还敢打我儿子？还是在他生病的时候？母亲怒吼着。苏清雪被打得嘴角流血，却只是呆呆地看着我，眼中满是痛苦和后悔。莫成，她喃喃地叫着我的名字，声音里带着乞求。再给我一次机会，就一次好吗？机会？我冷笑一声。我已经给过你很多次了，不是吗？苏清雪瞬间崩溃，跪在地上。管家，送客。管家毫不客气地请苏家人离开。苏父拉起已经精神崩溃的苏清雪，苏母扯着林彦洲的头发，把他往门外推。苏氏集团最终躲过了破产的命运，但离婚带来的影响却无法抹去。短短数周内，公司股价暴跌近40%，多家合作伙伴终止项目，10几位核心投资人相继撤资。苏清雪再也不是那个商场上雷厉风行的女强人，她整日把自己关在别墅里，房间里散落着酒瓶，酒精成了她的避难所，清醒的时间少得可怜。林彦洲不愿放弃好不容易得来的机会，每天都会到别墅照顾她。他整理房间，为她煮醒酒汤，甚至在苏清雪醉得不省人事时，小心翼翼地为她处理呕吐物。苏总，喝点水吧。林彦洲端着水杯，
苏清雪抬起猩红的双眼，视线聚焦了一瞬，随即又陷入迷茫。陆晨，是你回来了吗？他伸手抚上林彦洲的脸颊。林彦洲僵住了，这已经是第17次了。17次，苏清雪将他错认成那个他已经死去的白月光。我不是陆晨，我是林彦洲，林彦洲。他强忍着心中的酸涩，反复提醒。苏清雪仿佛没听见，自顾自地说着：陆晨，你这次回来就不要走了好不好？够了。林彦洲甩掉苏清雪的手，将水杯重重摔在地上，碎片四溅。苏清雪被这声音惊得一震，困惑地看向他。我真是太傻了。林彦洲的声音颤抖着。我怎么就爱上了你这样的人？你从头到尾都只把我当做一个替身，你活该，你这一切都是咎由自取。林彦洲终于爆发，积压已久的怨念和嫉妒汹涌而出。你有丈夫不珍惜，现在沦落成这样，还在想着你的狗屁白月光。苏清雪的眼神骤然变得清明，眼中的醉意消散了大半。这么多天来，她第一次完全清醒过来。林彦洲，我不准你这样说他，你给我滚出去。林彦洲冷笑一声，你到这个时候还护着他，你知道他根本没死吗？苏清雪直接愣住，你胡说什么？我胡说，告诉你，他根本没死，他拿了你父母的钱假死的，还留了遗言让你一直扶持他那个正牌女友的公司。林彦洲歇斯底里地喊道。苏清雪猛地掐住他的脖子，将他抵在墙上。闭嘴！他挣扎着，脸色逐渐发紫。苏清雪松开手，林彦洲跌坐在地上，大口喘着气。你以为我怎么知道你们之间那些细节的？是他找到我的，他觉得光靠你扶持他女友还不够，他还想要更多，所以他找到我，帮我上位，谋取更多利益。苏清雪面色惨白，身体摇摇晃晃。不可能，陆晨已经死了。林彦洲讥讽地笑了。你去问问你父母啊，问问他们是不是给过陆晨5000万。苏清雪拨通电话求证后，整个人跌坐在地上。通话很短，但足以击垮他。父亲沉默的时间太长，反驳的话语又太苍白。竟然为了你们两个如此不堪的男人，伤害了莫成。他喃喃自语，声音破碎不堪。林彦洲看着他崩溃的样子，大笑出声。苏清雪，怪不得任何人，是你亲手推开了最爱你的人。苏清雪猛地抬头，滚出去，永远不要让我再看到你。苏清雪重回公司，她召开紧急董事会，果断切断了与多家有问题的合作伙伴的联系。3天后，曾经风光无限的嘉兴科技宣布破产，公司创始人黄嘉欣因涉嫌财务造假被警方带走调查。这家公司正是陆晨女友创立的，也是苏清雪一直在暗中扶持的企业。与此同时，林彦洲收到一条陌生号码发来的短信，我知道是你出卖了我。夜色渐深，林彦洲加快脚步，总觉得身后有人跟着。他拐进一条小巷，想抄近路回家。第2天清晨，晨报头版刊登了一则消息，某小巷发现2名男性尸体，警方初步判断为相互残杀。苏清雪看着报纸，目光落在2人的名字上。等，我拍到了正面。手机里很快跳出一张照片，苏清雪身着一套优雅得体的白色礼服，头发盘起，而林彦洲在她身边，穿着那件我的高定西装，正微笑着同人交谈。我盯着照片看了足足10秒钟，还没等我反应过来，手机又弹出了消息。这次是苏清雪的总助，附带着一张截图，是林彦洲的朋友圈。第一次参加云顶拍卖会，感谢苏总带我见世面，终于知道什么是真正的上流社会了。配图是他坐在拍卖会前排座位上，身旁的苏清雪嘴角微微上扬，明显是默许了他的自拍和文案。我突然想起一件事，苏清雪最讨厌别人拍她，甚至在我们感情最甜蜜的那段时光，我想要拍一张情侣照，她都会躲开，说自己不上相。看来我早上的惩罚还是太轻了，不仅敢带着其他男人出席上刘圈层最核心的拍卖会，甚至让他穿了我的西装，还默许他将合照发到朋友圈炫耀。我直接将照片转发给了苏清雪，解释一下吧，我的西装怎么在他身上？消息显示已读，但没有回复。几分钟后，我拍了一张照片发了过去。庭轩的消息紧接着跳了出来，莫成，你发了什么给苏总？他刚才突然站起来就冲出去了，林彦洲拉都没拉住。我没有回复他，因为苏清雪的电话已经打了进来。照片中，我坐在壁炉前，手中捧着一个做工精致的小木盒，盒子表面一尘不染，显然经常被人擦拭保养。莫成，你把那个放下。苏清雪的声音微微颤抖，带着明显的慌乱和愠怒。你想做什么？木盒里面是一些精心保存的物品，几张泛黄的照片，一条手链，还有一枚精致的胸针。照片上的男孩笑容灿烂明媚，这是苏清雪的白月光，她因病去世的初恋男友。苏家人曾无意中提起过。我忽然明白了苏清雪近期所有反常行为的缘由，林彦洲与她的白月光有7、8分相似。莫成，别碰那些东西。苏清雪的声音近乎恳求，带着哭腔。苏清雪，你知道的，我一向很讨厌别人碰我的东西，就和你此刻的感受一样。现在
立刻让林彦洲把身上的西装脱下来。拍卖会场有休息室，让他换掉。电话那头沉默了几秒。莫成，你那些西装不都是只穿一次吗？苏清雪放软了语气，不要的衣服给他穿一下，能怎么样吗？我轻笑，语气却更冷。苏清雪，我的东西，即使我不要了，也不允许别人碰。你现在有2个选择，要么在拍卖开始前让林彦洲脱下那件西装，要么我晃了晃手中的盒子，里面的物品发出细微的碰撞声，后果自负。说完，我直接挂断了电话。接下来的时间里，庭轩的消息不断弹出。莫成，你刚才跟他说了什么？你家苏总满脸惨白地冲进来，二话没说就把林彦洲拉了出去。等等，他们回来了！我的天，这是什么情况？林彦洲穿的是保安的工作服。我嘴角上扬，这个结果比我预想的还要好。莫成，林彦洲的表情，天哪，要多精彩有多精彩！所有人都看着他俩窃窃私语，我替人尴尬的毛病都要犯了。庭轩，拍几张照片给我。庭轩很快发来几张照片，照片中苏清雪面无表情地端坐着，而林彦洲穿着明显不合身的黑色工作服，精心抓过的发型全都乱了，眼睛红肿。这场拍卖会门槛极高，中途不允许退场，这小子得穿着保安服做完整场。庭轩的语气中带着幸灾乐祸，你老婆的脸都黑成锅底了。莫成，你这招真是绝。林彦洲也是，惹谁不好，竟然敢惹你，最后怕是连自己怎么死的都不知道。拍卖会结束后，庭轩又发来消息，他们退场时，你老婆的脸已经变成猪肝色了。林彦洲更是低着头，跟个鹌鹑似的，恨不得钻进地缝里。庭轩发来了新照片，那件藏蓝色西装如今被丢弃在垃圾桶里。莫成，拍好了。我立刻将照片发到朋友圈，简单附上一句：垃圾就该待在垃圾桶里。不到5分钟，点赞就破了100。聪明人一眼便能看出，垃圾桶里的西装正是林彦洲朋友圈中炫耀的那件。我的意思不言而喻。莫成，今天苏总颜面扫地，他回家不会和你发脾气吧？我施然的回复：放心吧，再给他几个胆子，他也不敢。晚上，苏清雪回来后，气压极低地走到我面前：顾莫成，我的东西呢？他开口，声音嘶哑，眼眶微红。我只是静静地盯着他，一言不发。苏清雪极力压制着自己的情绪：莫成，我承认我今天的行为欠妥，没有照顾到你的感受，是我的错。可我已经按照你说的去做了，在众人面前颜面尽失，能不能不要再闹了，把东西还给我？他柔声说道，几乎是乞求般的望着我。我挑了挑眉：苏清雪，你颜面尽失是因为你自己的不当行为，而不是因为我。今天的事情不解释一下吗？苏清雪避开我的视线：我们是单纯的上下级关系，我只是在奖励林彦洲工作做得好。我冷笑一声，步步紧逼：苏清雪，奖励有那么多种方式，为什么你偏偏选择最差的一种？豪华别墅、拍卖会、天价西装，对一个普通人而言，这些象征着什么？你心知肚明。你连我要求的情侣照都不愿意拍，却愿意陪他出镜。你的每一次纵容都在给他肯定的暗示，所以他才越发嚣张，甚至敢来挑衅我了。而且他那捉襟见肘的工作能力，真的配得上你的奖励吗？苏清雪低着头，沉默不语。你对他的偏爱，只是因为他酷似你的白月光，对吗？我直白地戳破他的心思。替身终究是替身，他永远不可能成为你心里的那个人。苏清雪，你要分清。他的呼吸变得有些沉重，依然沉默，泪水流下。我从身后拿出那个小木盒，递给他，语气温柔了一些。清雪，我理解你对他的那份执念，也从未想过破坏你们之间的那份美好，但希望你也不要破坏我们之间的美好。今天这种事是第一次，也只能是最后一次。苏清雪接过小木盒放在一旁，然后突然扑过来，紧紧抱住了我。莫成，对不起。他声音嘶哑，带着鼻音。我真的知道错了，我和林彦洲真的没有别的关系，我以后一定会离他远远的。今天这种事情绝对不会再发生了，你不要再生气了，好吗？他抬起泪眼婆娑的脸，眼睛红肿，声音中带着恳求，双臂紧紧环着我的腰身。我轻轻叹了口气，最终选择了妥协，随即低头在他唇上狠狠咬了一口，直到有血迹从嘴角进出，我才满意松开。清雪，这是你得罪我的下场，记住，绝不允许有下一次。好。苏清雪没有半点不耐，顺从地依偎在我怀中。我将她拦腰抱起，带进了房间。经过一晚上的坦诚相见，我不满的情绪消散了大半。第二天，拍卖会事件和我那条意有所指的朋友圈，让林彦洲成了全公司的笑柄，而苏清雪明显刻意疏远他的态度，更是成了众人的风向标。公司里最不缺的就是拜高踩低的势利眼们。前一天还对他讨好有加的同事，今天不落井下石，以示仁慈。甚至有人在公司的布告板上贴了大量林彦洲穿保安服参加拍卖会的照片。照片里的林彦洲发型凌乱，两眼通红，狼狈不堪。还有人路过林彦洲时，毫不避讳地对他指指点点。
就是他这个不要脸的，简顾总不要的衣服穿。林彦洲在公司的日子越发难挨，食堂阿姨会在他的餐食中加料，他经常咬一口饭就面色大变。他去洗手间时，门会突然锁住，将他整整关在里面一下午。最可笑的是，当天所有人都假装无事发生，他的求救电话打给了苏清雪，也被直接挂断。我从总助那里听说了这些事，顾总，我要不要出面干预一下？我摇了摇头。杨助理，不要高估我的仁慈，也不要低估他的野心。既然他选择了这条路，就要承担相应的后果。1周后，总助告诉我，林彦洲已经连续3天没来上班了。我以为他终于坚持不住，准备辞职了，但事实证明是我低估了他。那天，苏清雪有个非常重要的跨国合作洽谈，起码1亿美金的项目。洽谈前20分钟，苏清雪的手机响了，是林彦洲打来的。他面无表情地按下挂断键，但是紧接着他发来了一条信息：苏总，很抱歉在最后的时刻打扰您，本想亲口说声感谢，可惜缘分至此。感谢您的信任和栽培，能遇到您是我这辈子最大的幸运，您的恩情我下辈子再报答了。苏清雪的脸色瞬间变得惨白，她急忙回拨电话，却始终无人接听。苏清雪顿时慌了神，情急之下，她叫来助理，用定位系统找到了林彦洲的位置，推迟今天的洽谈。她丢下这句话，不管不顾地冲了出去，和平日的优雅判若两人。苏清雪赶到林彦洲公寓时，发现他已经在浴缸中昏迷，他左手手腕的伤口不断渗出鲜血，整池浴水都已被染红，他脸色惨白如纸，呼吸微弱。苏清雪尖叫一声，疯了一样撕破自己的衣服为他止血，送往医院抢救。据说在路上，林彦洲的身体逐渐变凉，这让他想起了白月光在他怀中去世的时候。幸运的是，送医及时，林彦洲最终被抢救回来。苏清雪在了解到林彦洲最近在公司受到的种种欺凌后，陷入了暴怒。平日温婉大方的他，竟然直接摔碎了手机。可那时的我并不知道这些。当时我正好因为急性肠胃炎在同一家医院做检查，正好看到他从电梯里走出，我以为他是来看我的，欣喜地迎上去。我刚想开口，苏清雪却重重地扇了我一巴掌。我一个重心不稳，摔倒在地，胃痛得搅在一起，脸颊火辣辣的疼，我完全被打懵了。结婚这么多年，他连重话都很少对我说，更从未对我动过手。顾莫成，你怎么这么卑鄙，这么恶心？苏清雪居高临下地看着我，眼中充满愤怒与厌恶。我已经按照你的要求和林彦洲保持距离了，你非要将他彻底逼死才肯罢休吗？我不明所以地看着他，他已经躺进急救室了，你满脸笑容的过来是想干什么？还要再次将他逼到自杀吗？我怎么会嫁了你这么个卑鄙无耻的小人？我攥紧手中的检查报告，想开口解释，可他却根本没再看地上蜷缩的我一眼，转身就走。我望着他离去的背影，勉强用苏清雪咒骂我的话拼凑出了事情的原貌。林彦洲自杀了，苏清雪觉得是我逼的。紧接着我便接到了总助的电话，顾总，我打电话是想跟您道别，苏总刚才以滥用职权为由将我辞退了，并且让林助理接任了我的职位。什么？不只是我，所有曾经和林助理有过摩擦的员工都未能幸免，几乎尽数辞退。苏清雪用最强硬的方式表明了自己的态度，她选择了林彦洲。挂断电话，我怒火中烧，一拳打在墙上，血迹从拳锋沁出一滴滴掉落在地。我迫使自己冷静下来。苏清雪，既然你把事情做得这么绝，那就别怪我心狠手辣了。得罪我的下场，所付出的代价可不是你能承受的。当天下午，我便收拾东西搬离苏家，回到了顾家。父亲得知我回家住，没多问，只是默默让管家整理好我的房间。母亲却敏锐地察觉到了不对劲。莫成，你和清雪吵架了？她坐在我床边，轻声问道。我摇摇头，没有回答。手上的纱布暴露，是医院受伤时留下的。这是怎么回事？母亲抓住我的手腕，眉头紧锁。没什么，不小心碰到的。我没有告诉他们苏清雪打我的事情，也没有提起林彦洲，只是说我想回家休息几天，调整一下状态。但那些事情，我父母稍微一查就尽数知晓。离开半个月，苏清雪没有一个电话，一条短信。冷战和彼此的沉默，消磨着我们之间最后的温存。我在社交媒体上看到林彦洲高调晒出他和苏清雪出席各种活动的照片，他精心选取的每一个角度，都像是在宣告他即将成为苏氏集团的女婿。苏总今天带我参加了国际商业峰会，好多人都以为我是她丈夫呢。谢谢苏总送的限量款手表，果然只有最懂我的人才知道我喜欢什么。苏总说我是他的福星，今天又谈成了一个大项目，一条条动态配上他和苏清雪的亲密合照。他是故意的，他知道我一定会看到。我轻笑一声，关掉了手机。秋后的蚂蚱蹦跶不了几天。半个月后，在我的安排下，由我父亲带头，苏家大批股东集体撤资，苏家的股票直接连续几天跌停。跌停的第3天，苏家二老找上了门。莫成啊，最近怎么样？苏母拉着我的手，一脸关切。挺好的，
我淡淡的回应，给他们倒了茶。怎么突然回自己家住了？苏清雪说你身体不太舒服，我们都很担心你。苏母试探性的问道。苏清雪连个电话都没打过，现在倒是会让父母来打探消息了。我宝贝儿子身体好得很，就是最近心情不太好。我父亲突然开口，语气冰冷。苏父苏母一愣，对视一眼。怎么了？是不是清雪那丫头惹莫成不开心了？苏父皱眉问道。父亲冷笑一声，将茶杯重重放在桌上。苏家的教养真是令人刮目相看。苏父苏母脸色大变，父亲一字一句地向他们复述了最近发生的一切。苏清雪如何将林彦舟安置在我的海边别墅，如何纵容林彦舟对我的挑衅，以及在医院里苏清雪是如何不问青红皂白就将所有的错误归咎于我。林千金目前已经将公司内所有与那小子有过摩擦的员工全部处理了。这就是苏家的好女儿对待莫成的态度。父亲冷冷道。苏父苏母的脸色由青转白，再由白转青。这怎么可能？苏母难以置信地看着我。清雪不是这样的人啊，事实胜于雄辩。我淡淡开口。苏父愤怒地拨通了苏清雪的电话。你马上给我滚过来！你这个逆女，做出这种事情，苏家的脸都被你丢光了。苏父一把挂断电话，转身对我和父亲连连道歉。对不起，是我们教女无方，这件事我们一定会给莫成一个交代。苏清雪能给我什么交代？是虚假的告诉我，在他心里我比林彦舟重要的多，还是诚实的告诉我，他早就后悔了这场联姻？无论是哪一种，我都不需要。我起身回到房间，拿出离婚相关的文件。今天就让这场闹剧彻底画上句号吧。不久，大门被推开，苏清雪走了进来。让我震惊的是，林彦舟居然也跟着来了。他躲在苏清雪身后，一副战战巍巍的模样。我父母本来因苏父苏母的赔礼道歉而稍微缓和的脸色，瞬间又阴沉了下来。苏清雪这种时候还敢带着他来我家，真是蠢到无药可救。苏父冲到他面前，抬手就是一记耳光。逆女，你竟然还敢把这个男人带来！苏清雪的脸瞬间红肿起来，她显然没料到父亲会当众打她，一下愣住。爸，你听我解释。解释什么？又是一记重重的耳光落在他另一边脸上。我们苏家的脸都被你丢尽了。苏清雪在林彦舟面前挨了打，面子荡然无存。他刚要开口反驳，苏父已经抬腿踹了过去。没想到林彦舟扑了过来，竟然挡在了苏清雪身前，硬生生替他挨了这一脚。他痛呼一声，跌坐在地上，捂着被踹的腿，脸色煞白，眼眶通红。苏母看他这副做作的模样，气得浑身发抖。狗东西，事到如今还来装可怜。苏母冲上前就要打他，苏清雪迅速将林彦舟护进怀里。我看着这出好戏，忍不住笑出声，轻轻鼓起掌来。真是好一对痴情人啊！苏清雪抬头看我，眼中带着愤怒。顾莫成，你这个卑鄙小人，别在这里污蔑我和林彦舟的关系。我们清清白白，没有任何不当往来。他紧紧护着林彦舟，我只是在为你之前的过分行为赎罪。这话一出，我父亲猛地站了起来，怒不可遏。我儿子哪里过分了？苏父又是一巴掌扇在苏清雪脸上。闭嘴！再说一句，我打断你的腿。苏父转身对我露出歉意的笑容，声音和颜悦色。莫成，这件事我们一定会给你一个满意的交代。我站起身来，环视一周，目光最后落在苏清雪身上。既然今天双方长辈都在场，大家也都看到苏清雪的选择了，这段婚姻进行到这个地步也没必要维持了。我拿出早已准备好的离婚协议书。离婚协议我这边已经拟好并且签字，财产都是按照婚前协议进行分割。林彦舟听到我们要离婚，脸上的痛苦表情瞬间消失，眼里露出得意。刚才还在地上鬼哭狼嚎，这会儿倒是精神得很。苏清雪猛地甩开林彦舟的手，朝我走来，满脸写着难以置信。莫成，你不能和我离婚。为什么不能？我微微挑眉。你抱着另一个男人护得紧紧的，现在却告诉我不能离婚。我说过了，我和林彦舟真的只是普通的上下级关系。苏清雪辩解道。苏清雪，我不在乎你和林彦舟到底是什么关系，我只知道你已经选择了他，而不是我。既然如此，我们没有继续的必要了。我看着他，一字一句地说道。苏清雪，记得我们刚结婚时，我就明确告诉过你，我非常讨厌别人碰我的东西，而你一次又一次做出越界的行为。我给过你多少次机会，你又珍惜过哪一次？东西脏了要扔，人也是一样。我直视着他的眼睛。苏清雪，我不要你了。苏清雪的脸色瞬间变得惨白。我拿起离婚协议递给他，财产都是按婚前协议进行分割，对你很公平。苏清雪没接。莫成，我不会签的。你现在只是在赌气。见苏清雪还不松口，我父亲站起身。苏总，如果双方能和平离婚，以后的合作还能谈，否则全部免谈。苏氏集团已经是强弩之末了，如果合作真的破裂，损失将无法估量。苏父沉思片刻，最终狠狠地瞪了一眼苏清雪。签。
在父母的逼迫下，苏清雪最终签了字。我和苏清雪正式离婚。林彦洲站在一旁，眼中藏不住的得意。我对上他的视线，冷笑着：林助理，恭喜你，尚未成功。这句话让苏父母直接原地爆炸。你这个不要脸的！苏母打骂着林彦洲，声音都变了调。都是你害的！我叫来管家，送客。就在这时，保姆端着一碗药走了进来。少爷，药好了，趁热喝了吧。苏清雪愣在原地。莫成，你怎么了？身体不舒服吗？苏清雪的声音嘶哑的不成样子。急性肠胃炎，小病而已，不劳苏总挂心。苏总不知道也正常，毕竟是你在医院打我那天，你当时没允许我说一句话就走了。我平静地说。苏清雪嘴唇颤抖着，说不出话来。从那天起，我们的婚姻就到头了。我母亲听到这话，脸色骤变。什么？他还敢打你？母亲冲到苏清雪面前，一巴掌打在她脸上。苏清雪踉跄后退，却没有反抗。你还是不是人？还敢打我儿子？还是在他生病的时候？母亲怒吼着。苏清雪被打得嘴角流血，却只是呆呆地看着我，眼中满是痛苦和后悔。莫成，她喃喃地叫着我的名字，声音里带着乞求。再给我一次机会，就一次好吗？机会？我冷笑一声。我已经给过你很多次了，不是吗？苏清雪瞬间崩溃，跪在地上。管家，送客。管家毫不客气地请苏家人离开。苏父拉起已经精神崩溃的苏清雪，苏母扯着林彦洲的头发，把他往门外推。苏氏集团最终躲过了破产的命运，但离婚带来的影响却无法抹去。短短数周内，公司股价暴跌近40%，多家合作伙伴终止项目，10几位核心投资人相继撤资。苏清雪再也不是那个商场上雷厉风行的女强人，她整日把自己关在别墅里，房间里散落着酒瓶，酒精成了她的避难所，清醒的时间少得可怜。林彦洲不愿放弃好不容易得来的机会，每天都会到别墅照顾她。他整理房间，为她煮醒酒汤，甚至在苏清雪醉得不省人事时，小心翼翼地为她处理呕吐物。苏总，喝点水吧。林彦洲端着水杯。苏清雪抬起猩红的双眼，视线聚焦了一瞬，随即又陷入迷茫。陆晨，是你回来了吗？他伸手抚上林彦洲的脸颊。林彦洲僵住了，这已经是第17次了。17次，苏清雪将他错认成那个他已经死去的白月光。我不是陆晨，我是林彦洲，林彦洲。他强忍着心中的酸涩，反复提醒。苏清雪仿佛没听见，自顾自地说着：陆晨，你这次回来就不要走了好不好？够了。林彦洲甩掉苏清雪的手，将水杯重重摔在地上，碎片四溅。苏清雪被这声音惊得一震，困惑地看向他。我真是太傻了。林彦洲的声音颤抖着。我怎么就爱上了你这样的人？你从头到尾都只把我当做一个替身，你活该。你这一切都是咎由自取。林彦洲终于爆发，积压已久的怨念和嫉妒汹涌而出。你有丈夫不珍惜，现在沦落成这样，还在想着你的狗屁白月光。苏清雪的眼神骤然变得清明，眼中的醉意消散了大半。这么多天来，她第一次完全清醒过来。林彦洲，我不准你这样说他，你给我滚出去。林彦洲冷笑一声，你到这个时候还护着他，你知道他根本没死吗？苏清雪直接愣住，你胡说什么？我胡说，告诉你，他根本没死，他拿了你父母的钱假死的，还留了遗言让你一直扶持他那个正牌女友的公司。林彦洲歇斯底里地喊道。苏清雪猛地掐住他的脖子，将他抵在墙上。闭嘴！他挣扎着，脸色逐渐发紫。苏清雪松开手，林彦洲跌坐在地上，大口喘着气。你以为我怎么知道你们之间那些细节的？是他找到我的，他觉得光靠你扶持他女友还不够，他还想要更多，所以他找到我，帮我上位，谋取更多利益。苏清雪面色惨白，身体摇摇晃晃。不可能，陆晨已经死了。林彦洲讥讽地笑了。你去问问你父母啊，问问他们是不是给过陆晨5000万。苏清雪拨通电话求证后，整个人跌坐在地上。通话很短，但足以击垮他。父亲沉默的时间太长，反驳的话语又太苍白。竟然为了你们两个如此不堪的男人，伤害了莫成。他喃喃自语，声音破碎不堪。林彦洲看着他崩溃的样子，大笑出声。苏清雪，怪不得任何人，是你亲手推开了最爱你的人。苏清雪猛地抬头，滚出去，永远不要让我再看到你。苏清雪重回公司，她召开紧急董事会，果断切断了与多家有问题的合作伙伴的联系。3天后，曾经风光无限的嘉兴科技宣布破产，公司创始人黄嘉欣因涉嫌财务造假被警方带走调查。这家公司正是陆晨女友创立的，也是苏清雪一直在暗中扶持的企业。与此同时，林彦洲收到一条陌生号码发来的短信，我知道是你出卖了我。夜色渐深，林彦洲加快脚步，总觉得身后有人跟着。他拐进一条小巷，想抄近路回家。第二天清晨，
晨报头版刊登了一则消息：某小巷发现2名男性尸体，警方初步判断为相互残杀。苏清雪看着报纸，目光落在2人的名字上。豪华别墅、拍卖会、天价西装，对一个普通人而言，这些象征着什么？你心知肚明。你连我要求的情侣照都不愿意拍，却愿意陪他出镜。你的每一次纵容，都在给他肯定的暗示，所以他才越发嚣张，甚至敢来挑衅我了。而且，他那捉襟见肘的工作能力，真的配得上你的奖励吗？苏清雪低着头，沉默不语。你对他的偏爱，只是因为他酷似你的白月光，对吗？我直白地戳破他的心思。替身终究是替身，他永远不可能成为你心里的那个人。苏清雪，你要分清。他的呼吸变得有些沉重，依然沉默，泪水流下。我从身后拿出那个小木盒，递给他，语气温柔了一些。清雪，我理解你对他的那份执念，也从未想过破坏你们之间的那份美好，但希望你也不要破坏我们之间的美好。今天这种事是第一次，也只能是最后一次。苏清雪接过小木盒放在一旁，然后突然扑过来，紧紧抱住了我。莫成，对不起。他声音嘶哑，带着鼻音。我真的知道错了，我和林彦洲真的没有别的关系，我以后一定会离他远远的。今天这种事情绝对不会再发生了，你不要再生气了，好吗？他抬起泪眼婆娑的脸，眼睛红肿，声音中带着恳求，双臂紧紧环着我的腰身。我轻轻叹了口气，最终选择了妥协，随即低头在他唇上狠狠咬了一口，直到有血迹从嘴角进出，我才满意松开。清雪，这是你得罪我的下场，记住，绝不允许有下一次。好。苏清雪没有半点不耐，顺从地依偎在我怀中。我将她拦腰抱起，带进了房间。经过一晚上的坦诚相见，我不满的情绪消散了大半。第二天，拍卖会事件和我那条意有所指的朋友圈，让林彦洲成了全公司的笑柄，而苏清雪明显刻意疏远他的态度，更是成了众人的风向标。公司里最不缺的就是拜高踩低的势利眼们。前一天还对他讨好有加的同事，今天不落井下石，以示仁慈。甚至有人在公司的布告板上贴了大量林彦洲穿保安服参加拍卖会的照片。照片里的林彦洲发型凌乱，两眼通红，狼狈不堪。还有人路过林彦洲时，毫不避讳地对他指指点点，就是他这个不要脸的、简顾总不要的衣服穿。林彦洲在公司的日子越发难挨，食堂阿姨会在他的餐食中加料，他经常咬一口饭就面色大变。他去洗手间时，门会突然锁住，将他整整关在里面一下午。最可笑的是，当天所有人都假装无事发生。他的求救电话打给了苏清雪，也被直接挂断。我从总助那里听说了这些事，顾总，我要不要出面干预一下？我摇了摇头。杨助理，不要高估我的仁慈，也不要低估他的野心。既然他选择了这条路，就要承担相应的后果。1周后，总助告诉我，林彦洲已经连续3天没来上班了。我以为他终于坚持不住，准备辞职了，但事实证明是我低估了他。那天，苏清雪有个非常重要的跨国合作洽谈，起码1亿美金的项目。洽谈前20分钟，苏清雪的手机响了，是林彦洲打来的。他面无表情地按下挂断键，但是紧接着他发来了一条信息：苏总，很抱歉在最后的时刻打扰您，本想亲口说声感谢，可惜缘分至此。感谢您的信任和栽培，能遇到您是我这辈子最大的幸运，您的恩情我下辈子再报答了。苏清雪的脸色瞬间变得惨白，她急忙回拨电话，却始终无人接听。苏清雪顿时慌了神，情急之下，她叫来助理，用定位系统找到了林彦洲的位置，推迟今天的洽谈。她丢下这句话，不管不顾地冲了出去，和平日的优雅判若两人。苏清雪赶到林彦洲公寓时，发现他已经在浴缸中昏迷，他左手手腕的伤口不断渗出鲜血，整池浴水都已被染红，他脸色惨白如纸，呼吸微弱。苏清雪尖叫一声，疯了一样撕破自己的衣服为他止血，送往医院抢救。据说在路上，林彦洲的身体逐渐变凉，这让他想起了白月光在他怀中去世的时候。幸运的是，送医及时，林彦洲最终被抢救回来。苏清雪在了解到林彦洲最近在公司受到的种种欺凌后，陷入了暴怒。平日温婉大方的他，竟然直接摔碎了手机。可那时的我并不知道这些。当时我正好因为急性肠胃炎在同一家医院做检查，正好看到他从电梯里走出，我以为他是来看我的，欣喜地迎上去。我刚想开口，苏清雪却重重地扇了我一巴掌。我一个重心不稳，摔倒在地，胃痛的搅在一起，脸颊火辣辣的疼，我完全被打懵了。结婚这么多年，他连重话都很少对我说，更从未对我动过手。顾莫成，你怎么这么卑鄙，这么恶心？苏清雪居高临下地看着我，眼中充满愤怒与厌恶。我已经按照你的要求和林彦洲保持距离了，你非要将他彻底逼死才肯罢休吗？我不明所以地看着他，他已经躺进急救室了，你满脸笑容的过来是想干什么？还要再次将他逼到自杀吗？我怎么会嫁了你这么个卑鄙无耻的小人？我攥紧手中的检查报告，想开口解释，
可他却根本没再看地上蜷缩的我一眼，转身就走。我望着他离去的背影，勉强用苏清雪咒骂我的话拼凑出了事情的原貌。林彦洲自杀了，苏清雪觉得是我逼的。紧接着我便接到了总助的电话。顾总，我打电话是想跟您道别。苏总刚才以滥用职权为由将我辞退了，并且让林助理接任了我的职位。什么？不只是我，所有曾经和林助理有过摩擦的员工都未能幸免，几乎尽数辞退。苏清雪用最强硬的方式表明了自己的态度，她选择了林彦洲。挂断电话，我怒火中烧，一拳打在墙上，血迹从拳锋沁出一滴滴掉落在地。我迫使自己冷静下来。苏清雪，既然你把事情做得这么绝，那就别怪我心狠手辣了。得罪我的下场，所付出的代价可不是你能承受的。当天下午，我便收拾东西搬离苏家，回到了顾家。父亲得知我回家住，没多问，只是默默让管家整理好我的房间。母亲却敏锐地察觉到了不对劲。莫成，你和清雪吵架了？她坐在我床边，轻声问道。我摇摇头，没有回答。手上的纱布暴露，是医院受伤时留下的。这是怎么回事？母亲抓住我的手腕，眉头紧锁。没什么，不小心碰到的。我没有告诉他们苏清雪打我的事情，也没有提起林彦洲，只是说我想回家休息几天，调整一下状态。但那些事情，我父母稍微一查就尽数知晓。离开半个月，苏清雪没有一个电话，一条短信。冷战和彼此的沉默，消磨着我们之间最后的温存。我在社交媒体上看到林彦洲高调晒出他和苏清雪出席各种活动的照片，他精心选取的每一个角度，都像是在宣告他即将成为苏氏集团的女婿。苏总今天带我参加了国际商业峰会，好多人都以为我是他丈夫呢。谢谢苏总送的限量款手表，果然只有最懂我的人才知道我喜欢什么。苏总说我是他的福星，今天又谈成了一个大项目，一条条动态配上他和苏清雪的亲密合照。他是故意的，他知道我一定会看到。我轻笑一声，关掉了手机。秋后的蚂蚱蹦跶不了几天。半个月后，在我的安排下，由我父亲带头，苏家大批股东集体撤资，苏家的股票直接连续几天跌停。跌停的第3天，苏家2老找上了门。莫成啊，最近怎么样？苏母拉着我的手，一脸关切。挺好的，我淡淡的回应，给他们倒了茶。怎么突然回自己家住了？苏清雪说你身体不太舒服，我们都很担心你。苏母试探性的问道。苏清雪连个电话都没打过，现在倒是会让父母来打探消息了。我宝贝儿子身体好得很，就是最近心情不太好。我父亲突然开口，语气冰冷。苏父苏母一愣，对视一眼。怎么了？是不是清雪那丫头惹莫成不开心了？苏父皱眉问道。父亲冷笑一声，将茶杯重重放在桌上。苏家的教养真是令人刮目相看。苏父苏母脸色大变，父亲一字一句地向他们复述了最近发生的一切。苏清雪如何将林彦洲安置在我的海边别墅，如何纵容林彦洲对我的挑衅，以及在医院里苏清雪是如何不问青红皂白就将所有的错误归咎于我。林千金目前已经将公司内所有与那小子有过摩擦的员工全部处理了。这就是苏家的好女儿对待莫成的态度。父亲冷冷道。苏父苏母的脸色由青转白，再由白转青。这怎么可能？苏母难以置信地看着我。清雪不是这样的人啊，事实胜于雄辩。我淡淡开口。苏父愤怒地拨通了苏清雪的电话。你马上给我滚过来！你这个逆女，做出这种事情，苏家的脸都被你丢光了。苏父一把挂断电话，转身对我和父亲连连道歉。对不起，是我们教女无方，这件事我们一定会给莫成一个交代。苏清雪能给我什么交代？是虚假的告诉我，在他心里我比林彦洲重要的多，还是诚实的告诉我，他早就后悔了这场联姻？无论是哪一种，我都不需要。我起身回到房间，拿出离婚相关的文件。今天就让这场闹剧彻底画上句号吧。不久，大门被推开，苏清雪走了进来。让我震惊的是，林彦洲居然也跟着来了。他躲在苏清雪身后，一副战战巍巍的模样。我父母本来因苏父苏母的赔礼道歉而稍微缓和的脸色，瞬间又阴沉了下来。苏清雪这种时候还敢带着他来我家，真是蠢到无药可救。苏父冲到他面前，抬手就是一记耳光。逆女，你竟然还敢把这个男人带来！苏清雪的脸瞬间红肿起来，她显然没料到父亲会当众打她，一下愣住。爸，你听我解释。解释什么？又是一记重重的耳光落在他另一边脸上。我们苏家的脸都被你丢尽了。苏清雪在林彦洲面前挨了打，面子荡然无存。他刚要开口反驳，苏父已经抬腿踹了过去。没想到林彦洲扑了过来，竟然挡在了苏清雪身前，硬生生替他挨了这一脚。他痛呼一声，跌坐在地上，捂着被踹的腿，脸色煞白，眼眶通红。苏母看他这副做作的模样，气得浑身发抖。狗东西，事到如今还来装可怜。苏母冲上前就要打他，苏清雪迅速将林彦洲护进怀里。我看着这出好戏，
忍不住笑出声，轻轻鼓起掌来。真是好一对痴情人啊！苏清雪抬头看我，眼中带着愤怒。顾莫成，你这个卑鄙小人，别在这里污蔑我和林彦州的关系。我们清清白白，没有任何不当往来。他紧紧护着林彦州，我只是在为你之前的过分行为赎罪。这话一出，我父亲猛地站了起来，怒不可遏。我儿子哪里过分了？苏父又是一巴掌扇在苏清雪脸上。闭嘴！再说一句，我打断你的腿！苏父转身对我露出歉意的笑容，声音和颜悦色。莫成，这件事我们一定会给你一个满意的交代。我站起身来，环视一周，目光最后落在苏清雪身上。既然今天双方长辈都在场，大家也都看到苏清雪的选择了，这段婚姻进行到这个地步也没必要维持了。我拿出早已准备好的离婚协议书。离婚协议我这边已经拟好并且签字，财产都是按照婚前协议进行分割。林彦州听到我们要离婚，脸上的痛苦表情瞬间消失，眼里露出得意。刚才还在地上鬼哭狼嚎，这会儿倒是精神得很。苏清雪猛地甩开林彦州的手，朝我走来，满脸写着难以置信。莫成，你不能和我离婚。为什么不能？我微微挑眉。你抱着另一个男人，护得紧紧的，现在却告诉我不能离婚。我说过了，我和林彦州真的只是普通的上下级关系。苏清雪辩解道。苏清雪，我不在乎你和林彦州到底是什么关系，我只知道你已经选择了他，而不是我。既然如此，我们没有继续的必要了。我看着他，一字一句地说道。苏清雪，记得我们刚结婚时，我就明确告诉过你，我非常讨厌别人碰我的东西，而你一次又一次做出越界的行为。我给过你多少次机会，你又珍惜过哪一次？东西脏了要扔，人也是一样。我直视着他。